好。30分钟。非常好。去年跨年我干什么？哦，卖烟花去了。我说怎么去年跨年没记得有什么好生意呢？1820，打包还是吃？打包。好。好，我来给我来几张纸。好。来。1821。切2份。182。打包还是吃？来，完了。老板，188好啊。好了，这个，哎，人呢？这个。直接吃。来，慢点。操，那两个在我前面吃上嘴子了。大城堡，我爱大城堡。比肯德基还贵，包的。肯德基会自己绞肉给你做肉球吗？我操！对了，你不能给它塞哪儿去？你这个没有用一个便捷的工具。不要拿快餐店来比，好吧？那几块钱的矿泉，几毛钱的矿泉水也有，几十块钱、几百块钱的矿泉水也有。你怎么不说？你怎么不拿几百块钱的水跟几毛钱的水来比呢？它凭什么卖这么贵？
凭什么农夫山泉卖2块？万岁山卖3块，百岁山卖3块，他凭什么？人家是连锁品牌，连锁品牌咋了？连锁品牌给你吃的也是供应链呀。越是连锁品牌给你们吃的就越是供应链。全国店铺的越多的供应链就越成熟。你这个打包一点吃。好。感谢小杨送的墨镜，一个也喷火，你这不闲的吗？没事干，后面没单子了。不吃。慢着。我操！屌黄车一下就上人吗？这坨黑的他搞得掉啊！收回我的话，搞不全。我马上回来做，我去拿瓶水喝哈。没吃完。快点！对，我不要这样。今天喝什么？老板，这个。养我全包的粉丝。马呢？多少？4.5。好。啊，老板黑心了，开始收我4.5块了。泡个水再干，你这个3块5是吧？低谷期谁能支援1包烟？这玩意咋支援，兄弟？你来我这有给你抽。我包里面有，你过来拿。不上了，一会儿你们自己去我橱窗买去吧。不上小黄车了，太黑人了。感觉账号就要没了一样。一个人都不上。不乱玩了。
南京下马坊夜市粉丝群里面有定位，可以点进去看一看。切一半，我跟他吃一半，他吃一半。现在可以切。这个能切吗？可以。能切你做2个，做1个就行。做1个，我们还要吃别的。河马的接下来。那个巨无霸双层牛堡，大的，最大的那个，可以。别的小，别的小，带那个菠萝的那个，一个小，一个大。大不大小不小的，切这么哎，你让他分一半，我跟他2个人不腿对腿就吃了，切3个，你让他分一半。好。拿到了，小把吃了。一个。它是配薯条，还有一个不是那个汤。我点的那个一个凤梨堡。哎，还要切，给他挑个大一点的嘛。有这么他们还有一个牛排，对面。点了什么？点了一个凤梨的。哦，我们好像吃过那个。吃过的，吃过的买的小饭嘛，然后买回来有吃过。馅饼，吃的牛肉馅饼。这2天还没有入选过来没有？今天给我们上，今天吃完明天。怎么又吵起来了？你们2个？不卫生还不让我说了。花钱的没讲话，你不花钱的跟他比啥？这是肉丝啊？啊？这是肉丝啊？那个丝吗？是洋葱丝儿。我好歹这也是明厨亮灶哎。你说我脏？这是假的，这肯定是假的。那个是模型。直接吃它。好。省一个是一个。24，好吃。来来。我好歹明厨亮灶，前面客人看着，直播间几千个人看着，我脏他们早骂我了。
气死！这边什么玩意儿？18元，18元一盒，连个广告牌都不知道，拿个平板搁那放。35元2盒。今天没有到礼拜五，明天就礼拜五了，明天就要夯实夯实的干了。橙子水咋那么贵？不应该3块钱吗？摆地摊嘛。哎，他收我4块5，就4块5吧。明天喊小助理帮忙。从家里面拉过来也不容易，那水。不让开店直接就能送到店门口了。明天还是喝国窖吧。橙汁喝不起，国窖才3块。我门口超市也是3块钱那个水。明天继续喝冰红茶。能喝凤梨水，凤梨水那个太酸太甜了，味儿太重了。摆摊得喝点甜的，一直站着，一直干活，补点糖。啊，今天不冷，拿了半天围帘都没拉。博主有自拍照吗？要不我给橱窗上点自拍照卖卖吧。多了，别看了。行不行？我已经在放音乐了，你没听见吗？露脸能骗个关注吗？露脸能骗个关注我就露了。露脸能点个关注吗？可以。能。先帮我点个1万赞吧。哎呀，那整个，我要卖身了，马上都。我操，这里好黑啊！我也看完脸就把我取关了嘛。我头发怎么？我头发油，敷面而来的油。正脸，还要正脸。这也是能为你闪耀。哎呀，真能靠脸吃饭了吗我？那我不摆摊了。看完全取关，不行，不能取关，漏都漏了。在南京下马坊夜市横群有定位。
兄弟，这是电加热的马甲，电加热的。这个是电热马甲，就是冬天穿这个，然后里面穿少一点也很暖和的。你取关，不漏了。骗子你们这些。有这种衣服的，有电热马甲，还有电热裤子，但是电热裤子我没买，我怕烧了。烧马甲我直接脱就行了，烧裤子脱不了。带你们逛一逛，现在没单子。哈哈哈！倒闭了，倒闭了！我不看你忙半天吗？我操！我才做了4单。啊？我才做了4单，都是20的，没超过30的。你才做4单？但是我看这个那确实倒闭了。那90的都快有。马老板在对面。哎，马老板人呢？啊，趴下去了。哦，天气热了，夜市人是多啊。拉面没出，拉面今天休息了。张哥都不来我直播间吹牛逼了。大师来的晚。操，他怎么不回信息啊？那商家后台在我这挂着呢。你好。商家抖店后台在我手机上挂着呢。要一个经典芝士牛堡。好。你要打包还是直接吃？打包。好。再给你排队一下周杰伦，放周杰伦他要 MV， 耗电太严重了。这个要煎多久？感觉。
来，慢着。你顶不住，别打你。那你打他不就行了吗？你好。来送你的。好。25。对。我扫码。扫那个码就行了。你要打包还是直接吃？打包。好。好。感谢张哥送的花开。张哥别送了吧，要不你直接微信转我吧。你送我一下，我送你一下，都被平台出走了。你俩转给。2个凤梨的，好。这边扫码下单。慢着，你在煮鸡蛋吃。操！啊？你要对你要吃什么？你也2凤梨。好，一起的，好。微信扫码下单就可以了。